女儿啊，贤婿啊，现在是非常时期，不宜大操大办，还需一切从简。来日待大功告成，我定为你们重新操办隆重的婚礼。日后我们夏家生生不息，日月永长啊！谢。 岳父大人，娘子，你今天真美。 你今天也很帅呢，迎春，你对我的大恩大义，我这辈子也还不清了。谁要你还了？说真的，咱们青州这一行啊，虽然是狼狈了些，但是看遍了大好河山，无拘无束。真不知道下一次这样的日子要等多久。等我把天下打下来。 你想要什么，有什么，全天下的荣华富贵都是你的。到那个时候，天下都是我的了。不管你想去哪儿，我都陪着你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